我们这边将来介绍 ASP.NET MVC HTML Helper 文字输入框元素标签 HTML Text Box。在 MVC 里面呢，我们可以使用 HTML Text Box 这个页面辅助方法呢，来帮我们产生 HTML 在表单里面所需要的文字输入框的元素标签。然后，那当我们产生这些元素标签之后呢，我们还可以去做它的一些相关的一些设置。好，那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这相关的范例。好，首先我们可以看到页面上面呢有四个文字的输入框，那你可以看到这四个文字输入框呢，样式都长得不太一样。那第一个文字输入框呢，它是采用基本的预设样式，所以它并没有设置情况下呢，这是它预设大概的长度。那我们有指定指派一个预设值给它，所以这边会有个预设的值。那第二个文字框的部分呢，你可以发现它的宽度比较大，所以说它会这文字框看起来比较长。那第三个文字框呢，我们把标题里面的预设的文字呢，也把它做一些改变，所以颜色是红色的。那它的宽度也有一些改变，所以宽度跟第一个的宽度不太一样。那第四个文字框呢，我们也有做文字的本身指的文字的那个颜色的改变，还有它的宽度也不太一样。那这四个我们都可以做提交，所以我们只要按下提交的时候，那到我们后端的 controller 的那个资料的接收呢，就会把这值呢，四个文字框值都显示出来。OK，那我们看一下，假如说我们去改变一下文字，按提交，我可以发现它这边会变成有验证的部分。OK，那因为它这边有说如果你必须要减为三个，因为我们等一下来看一下，因为我们设置它的最大的那个长度，所以我们这边减成三个，看能不能提交，这样就可以提交了。好，那我们先看一下网页原始码的部分。在网页原始码的话呢，因为这边它基本上是都和在一起，所以说我们直接来看几个关键点。第一个，在 input 的这个 take 里面呢，我们有设置这个 type 的属性为 test 那这样的话，这边这个输入的这个标签呢，就会变成是一个输入的文字框。那我们一样有设置 ID 跟 name 的属性，那它都是设置成 TST box 1，然后 TST box 2、TST box 3跟 TST box 4，等等，这我们刚才就设置的四个文字框。那在这一个test box 1的这边，我们有设置一个最大的那个输入可输入的这个长度是三，所以刚才因为我们假如都没有动的情况下，它就认为说，这个文字框没有被改变，所以我们只是可以顺利的送出去。那因为我们第二次的时候我们有去跟动一下那个值的部分，那它就会被这个所验证所限制住了。那这个的限制是浏览器它自己本身的限制。那如果你在 IE 浏览器的话，可能它就一样还是可以传送通过。那这个目前的话是在 clone 的话，就会遇到这个问题。那我们可以看到，我们这边也有设置它相关的 value，就是预设的文字框带的值，所以这边才会有这些值在这里面。好，那其他的部分呢？那我们也可以在 test box 2这个文字框里面呢，我们这边还有设定一些 style 的那个 CSS 相关的样式，所以可以看到我们这边有设border 一，就是框线为一的那个大小，然后它的宽是500 PS，所以它看起来就比较长。那这边其他的部分呢，我们还可以设置class 用 CSS class 的方式去设置它的这个样式。OK，那第四个 test box 4的话也有设置相关的样式。好，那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我们这个相关的它的程式码的撰写的方式。那我们开启 Visual Studio 编辑器。那我们看到这个 Muse 资料夹里面的那个 index 检视页面，那我们这边有提供 HTML 的 Text Box 方法的操作的一些相关的说明，大家可以直接来看一下。那这边可以发现，这个 Text Box 它有提供四个重载方法，那我们可能会使用到其中的一两个。好，那我们来看一下，下面范例的部分，在 HTML 这个文件里面呢，我们在 body 的这个区段里面。那我们使用这个 HTML Text Box 呢，来产生出四个这个可输入的文字的框的元素的标签。那我们这边看一下，第一个在第一个参数部分呢，统一都是由设置这个，也就是说指明这个
可输入的文字框它的名字，所以我们分别设置了四个名字的可输入的文字框。然后第二个参数的名的位置呢，这边放的就是它的预设文字框里面的值。那如果你这边是清晨空白或者是打 null 的话，null 的话，那这边文字框的值呢就会被清空，就不会产生。好，那我们第三个参数呢，我们可以看一下，我们这边使用的是这一个过载的多载的方式，那它是 object h 那个 HTML 的 HView，所以我们这边的话可以用 new 的这种方式，然后去设置，像我们可以设置max 就是它的那个最大的那个长度，那最大长度我们是设置最大不能够超过三个字，所以刚才我们刚好去动了一下这个文字框以后，它就跟你说，我们这边不能超过三，所以我现在其实也没办法打的，我现在无法输入。如果我现在降到两个字还可以输，但是打到第三个就没办法了，所以第四个字我没办法再输入进去，那就是用这个来就做限制的。那我们看一下 test bus 2的话呢，这边的话它还加了一个 style，那 style 的这个这个属性呢，它里面有设置了一个 CSS，可能会用到的，像那个 border 等于一。宽那个宽度就是 外宽那个边，然后呢，我们有设置那个宽度等于500 PS 等等。那看一下 test bus 3的部分呢，我们这边的话呢是加入一个叫class 的这个属性。那 class 属性呢，如果你直接加的话呢，因为它会变成它是一个它里面已经使用的保留字，所以你变成。如果你要加 class 的话，你变成我们这边必须前面要再加一个这个小老鼠的符号，这样的话你 class 才可以加的进去，不然的话你是没有办法加进去的。好，然后我们这个 class 就指定一个 my style one，所以这个 my style one 呢，就是我们在页面上面有设置的一个 CSS 这个样式呢，就是 my style one。那里面我们是把 CSS 的一些呈现的样式呢写在这里面，然后这样子也可以去做设置。OK，那第四个 test bus 4的部分呢，我们可以使用iDictionary 的方式呢，就是用字典的方式呢去指定我们的这些就是 HTML HView 这样子的这些的属性那项目。那这个的话呢，我们是这个因为我们你可以看到它是 view data 的 dictionary，所以我们其实这个所设定的这些值呢，其实放在 controller 那里面。那我们等一下再去看 controller 那边到底写哪些东西。好，那我们这边就介绍这四种可以去产生出 HTML 应该说产生出test box 在 HTML 里面可以产生出那个可以输入的文字框的这种方式。好，那我们看一下 home controller 里面放了什么东西。在 home controller 的 index 载入的预设这个页面里面呢，我们宣告了一个那个资料字典的物件 iDictionary 的物件，然后我们在这个 iDictionary 里面呢，我们去做相关的一些东西的设置，例如说我们加入了这个键值的部分，我们加 size，然后 style，然后这个 size 的部分我们使用100，那 style 部分呢使用 color 颜色，那我们设定成蓝色blue 的部分，然后我们把这个资料字典的部分呢。把它指派给 view data，然后 view data 的这个 dictionary 这个名称呢，再到我们的这个检视的页面，然后就我们刚才这个这样子给那个 test bus 来做那个所谓的这个重载，这个重载方式的使用。那因为我们使用那个 view data 它是属于弱型别的物件，所以我们必须还要再经过20的转型。那我们转型的部分就是使用跟我们在 Home Controller 里面的使用的这个资料字典的方式这个是一样的，所以我们是使用这个资料字典的集合物件，应该说这个资料字典的这种型别的方式，然后把它转成这个方式，那我们就可以来做取用。那我们接下来看一下，在那个传回，就是把表单的这些资料传回到后端的伺服器里面，我们就把它显示出来，所以我们这边有在做一个 index 的这个。就是专门处理那个输入标签的传回值的结果。那我们这边就依照页面上面所设置的 test bus one two three four 这四个
那个可输入的文字框的名称，然后依序接收去把它那个显示出来，那也就是我们刚才所画面上面所看到的这些值的结果。那所以这个有一个 index 这个方法呢，在处理这样子的事情。好，那我们这边可以看到，其实蛮有趣的是，你可以直接在 controller 这边，去直接把这些你要设定在前页的这些 task bus 的里面的一些相关的属性，然后利用 iDictionary 的方式呢，就是把它依序的把它用键值方式设定好之后，然后指派给 view data 的这个资料的检视的物件，资料字典的物件，然后我们再去把它透过它，然后再去到这个 task bus 这边呢，去把它做 iDictionary 的这种方式的设置。那这个方式是还蛮特别的。那我们这边就介绍，那在那个 HTML Task Bus 的那个页面辅助方法的一些相关的操作，那就介绍到此。好，谢谢。